综艺节目《不可思议的妈妈二》请到了蔡少芬和她的两个女儿汤圆姐姐和包子妹妹。节目中两个可爱的小棉袄和妈妈蔡少芬的相处模式亲密又自然，而她的育儿心得也因此走红。来源妈呀妈呀，作者无敌一夫妻恩爱的家庭才能给孩子十足的安全感。小时候我们都会唱世上只有妈妈好，有妈的孩子像个宝，总觉得在母亲的怀抱里才是真正的幸福。近期综艺节目《不可思议的妈妈二》请来了娘娘蔡少芬，这个自带流量一腔港普的二孩妈妈，真是一位被演艺事业耽误的教育家。许多人在弹幕里发汤圆蔡少芬大女儿和包子蔡少芬小女儿真的好可爱。说实话，每次看汤圆和包子和妈妈在一起的场面，我都忍不住露出姨母般的笑。母女三人的相处方式真令人羡慕，不幸的原生家庭摧不毁一颗强大的心。众所周知，蔡少芬有一个糟糕的原生家庭，父亲早逝，母亲嗜赌成性。早年间蔡少芬在香港娱乐圈金屋还债的经历令人心酸，因为要给母亲还巨额的赌债，一度想要自杀，面对媒体只能伤心落泪。也许正是人生的经历过于残酷，蔡少芬很早就体验到了金钱名利的滋味，风光过也落寞过，在名利场里与富豪名流斡旋，令他看透世态炎凉。毕竟一个17岁就在娱乐圈打拼的美貌女子，一定有过许多泪水和无奈。但命运似乎借着赠予她丰富经历的名义，磨砺了她的心性，令她有了一颗更豁达通透的心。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在节目里，蔡少芬活得很真实也很快乐。这样内心强大的女人，再烂的原生家庭都无法打败她。越当炫夫狂魔，成就丈夫一个家庭中孩子最大的安全感来自哪里？当然是爸爸和妈妈的关系。蔡少芬是圈内公认的炫夫狂魔，她发自内心的崇拜张晋，对老公微博发的每条状态每张照片都会点赞转发，并不忘配上夸赞的话。他还会陪张晋一起过生日，发蒙感恩在一起的日子，并发微博表达爱意。父亲节那天，他带着两个女儿一起给张晋过节，并调皮的配文道：三大美小女都爱你爱晕了，你是最重要的，你是最帅气的，你是最佳爸爸。当着女儿的面，蔡少芬的喜爱和崇拜溢于言表，让吃瓜群众莫名咀嚼，被塞了一嘴狗粮。除了节日，平时蔡少芬也都很花痴张晋。张晋在微博发一张生活照，他都要夸上千，说为什么那么帅。蔡少芬的崇拜支持源源不断地给张晋带去动力和自信。终于在2014年，张晋凭借电影《一代宗师》斩获第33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配角。张晋当了那么多年的替身，终于在遇见爱人蔡少芬后，在演艺事业上有所成就，这里面也有太太蔡少芬的一份功劳。张晋当时在台上的回应是：有人说我一辈子都要靠我的太太蔡少芬，是的，我一辈子的幸福都要靠她。说完，蔡少芬在台下哭成了泪人。蔡少芬是个懂得经营夫妻关系的聪明女人，别看她大大咧咧，但她很懂得维护男人的尊严。在公开场合挤足张晋面子，面对非议，她选择不争辩不计较，听从内心，用实际行动反驳无脑的舆论，只因她始终相信夫妻恩爱才是给孩子最大的安全感。用爱成就一个家，家是女儿的避风港。武志红说，真正能够制造安全感的只有爱，家是港湾，爱是退路。原生家庭给了蔡少芬痛苦与不幸，但她并没有因此而认命，继续把这种不幸放大。看看她的两个可爱的女儿，就能知道蔡少芬把疼痛和不幸统统都丢开了。也许是看淡了名利沉浮，蔡少芬的身上有一种少有的轻拿轻放的乐观。她在节目里对两个女儿说，不计较才能比较快乐，才能做自己。这句话不正是蔡少芬对自己的概括和自己始终坚守的原则？
蔡少芬与张晋组建了一个令人艳羡的幸福家庭。在大众的一片质疑里，她活得通透快乐，把爱都奉献给了她在乎的人，老公张晋和两个女儿。这样的女人当妻子当妈妈都足以令人敬佩，而快乐的陪伴胜过一切亲情是无法替代的。蔡少芬说，从孩子身上我学到了一样东西叫放手。孩子他有一天终会长大，当他再不需要牵着父母的手自己走路的时候，我们必须学会放手，是为了让他有一个更好的自由发展的空间。二胎家庭需要做到一碗水端平。蔡少芬很享受做母亲的过程，她会陪伴孩子，但也非常尊重孩子，尤其是像这样的二胎家庭，姐姐汤圆经常会被夸乖巧懂事，仿佛大孩照顾二孩，在许多母亲眼里成为了一件理所当然的事。但蔡少芬却说，姐姐也该有自己的世界，因为她不想让姐姐受到委屈，也不想让妹妹认为姐姐照顾她谦让着她，这一切都是应该的，这对姐姐是不公平的。对于两个孩子的爱，她不偏不倚，努力做到一碗水端平。两个孩子的家庭常常会有父母偏心的尴尬，由于我自身也是二孩家庭出生，作为家中的老大，从小很懂事，会主动谦让，但这一度令我感到自卑。有了好吃的，长辈们会让我留给弟弟，有了新玩具，我先让弟弟玩就会收到夸赞。有一次我强烈要求新玩，就被全家人指责为不懂事，从此我觉得自己不配拥有更好的。那些事历历在目，至今想来仍然无法释怀。所以我明白二胎的家庭能有这样开明的父母是如此难能可贵，再生气也绝不用手打孩子。蔡少芬对于来之不易的两个女儿并不溺爱，有次在街上遇到女儿无理取闹，她尝试跟女儿沟通讲道理，但女儿继续无理取闹，她就大声数三声，试图让女儿先冷静下来，但再生气她都不会用手打孩子，因为在她眼里手是用来表达爱的。母亲常常抚摸孩子，如果用手对孩子动粗，那会在孩子心中留下抹不去的阴影。蔡少芬透露，自己曾在女儿一岁时打了她手掌一下，事后内疚的哭起来，被老公张晋指出她用错了方法。所以现在的她预防孩子无理取闹，会让孩子先反思过错。她说，每逢孩子做错事，我会严厉的叫他站在墙角，跟他说明做错了什么，让他静思数分钟，比如包子吃饭时擅自离桌，蔡少芬就会这样应付。如果受到严厉指责后，女儿依然故我，蔡少芬就会体罚，会用一只空心的小胶棍打女儿的小手两下。为此他自己尝试过很多次，并不是特别痛。蔡少芬说，体罚的目的是让孩子明白错误，不是真的让孩子受伤，而用小胶棍去打两下只不过是一个惩罚的形式，只要孩子明白意思就算成功了。教导孩子，父母必须要统一战线。蔡少芬在教导孩子上有个心得，那就是父母必须要统一战线。如今的家庭中，教育孩子常常是一个唱白脸一个唱黑脸，但是蔡少芬却坚持骂要一起骂，疼也要一起疼，这样孩子才能明白对错，做错就要认罚，而收的夸赞也是父母对自己的双双肯定。不像有些父母一方动辄棍棒伺候，一方则过度溺爱，久而久之孩子会疏远一方，而亲近对自己宠爱的一方，就算做错事，孩子也会首先找宠爱自己的长辈寻求庇护。这样非但孩子听不进父母的教导，还会阳奉阴违，变得叛逆而任性。父母的陪伴胜过一切早教。蔡少芬和张晋是开朗型父母，他们喜欢和孩子待在一起，认为快乐比什么都重要，所以他们常常和孩子玩作一团，一起又跳又叫。蔡少芬认为早教机构不能教会孩子亲情的可贵，所以只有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尽可能花精力去陪伴孩子，才能建立与孩子深厚的情感，
让孩子感受到爱与陪伴。换句话说，父母的陪伴比任何早期教育都管用。所以他给汤圆和包子的是宽厚的爱，包容的爱。无论汤圆和包子做错了什么，他都不会生气，而是耐心教导，默默陪伴。但真正的富养是舍得让孩子吃苦。在我小学的时候，家乡有一道制作非常复杂的甜点，名字叫麦糕。要想吃到香甜的麦糕，必须先下地摘豆子，再把豆子煮熟，捣成糊状，或一点小麦粉揉搓，经过几道复杂的工序，才能吃到味道最正的。因此，我的曾祖母告诉我，人生就如制作这道麦糕，先劳动吃苦，后才能尝到香甜的滋味。如果害怕吃苦，则永远不明白什么是甜。女儿同儿子无差，吃苦是人生课题。在谈到穷养和富养的话题时，蔡少芬就坚持女儿和儿子无差别。我可以给他们钱花，但钱买不来一辈子的平顺。唯有让孩子去吃苦，并且吃得了苦，才能保证他们以后能够主宰自己的人生。主动让女儿去体验生活。在不可思议的妈妈二中，蔡少芬就是个典型的人生导师型母亲。她对汤圆和包子的教育方式朴实而接地气，却蕴含着生活的智慧。有一次节目组要求蔡少芬带着女儿去找一位养鸡的周爷爷，然而老人居住在山顶，和他们遥隔着崎岖的山路，天气又极其炎热。在这样艰苦的条件下，蔡少芬依然坚持鼓励汤圆和包子带着两个女儿克服路途的艰辛和炎热的天气，终于走到了山顶，成功找到周爷爷。连摄像大哥哥都十分惊讶，连连夸赞两个孩子非常乖巧懂事，特别能吃苦耐劳。蔡少芬的大女儿汤圆不爱吃土豆，蔡少芬并不勉强，而是换一种方式让孩子去体验劳动的辛苦。他说，试一下自己把土豆挖出来的感觉会怎样。相比普通母亲的说教，蔡少芬直接让孩子下地体验劳动的艰辛。没有什么比这种方式更直接，更能让孩子体验到食物得来之不易。这是多么富有生活智慧的妈妈。我们都说泡在蜜罐里的孩子是长不大的，正如俗话说，少时享福，长大无福，只有吃过生活的苦，才能真正获得成长。蔡少芬不仅让汤圆和包子多吃苦，也会陪他们体验生活，动手劳作。在汤圆和包子很小的时候，蔡少芬就告诉他们，人生是不断的要付出、锻炼、吃苦，才会成熟、美丽、进步。当你努力不懈，人生才不枉过。毕竟，真正的富养就是舍得让孩子吃苦。